它跟这有持续性，所以在流行病学的推估上，这个就是最可能的感染源。浙江回台的这名台商被推估是确诊死亡的白牌车司机感染源，那到底有谁曾跟他长时间接触？1月22号下午4点多，他从大陆飞回中部，因为时间上已经超过20天，航空公司说目前没有接到防疫指挥中心对这一名乘客的任何调查，不过强调中港澳回台航班飞机都会消毒。当时浙江的病例数并没有那么高的一个风险等级，所以目前可能还没有动作。目前就看中央的一个评估结果。台商之前就先预约包车，因此回家的路没再搭其他交通工具。根据了解，这名台商40岁，在大陆是管理阶层，回台之后跟爸妈以及弟弟同住。这3位家人都会安排他们来做采检，但他自己因为回到台湾时不断咳嗽，也进诊所看病。医师通常会像这样利用鸭舌棒看他咽喉扁桃腺状况，在大医院医疗废弃物会有专属而且加盖的垃圾桶。不过浙江台商在12天内5度进到诊所去看病，诊所医师要不要采检？因为这2家诊所它感控的部分做得蛮严谨的哈，病人进去都有戴口罩，然后负责诊疗的这个医师也都有戴口罩，所以依照中央的防疫师的评估是属于一个可承受的风险，所以我们现在对这2位医师做自主健康管理。卫生局说，这一名浙江台商过年期间不断咳嗽，因此很少出门，主要的外出是到2家诊所看病，加上与他有密切接触的人目前没有症状，时间也过了14天的潜伏期，因此未来的后续作为将等中央风险评估。TVBS 新闻陈志忠中部采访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